我再讲一遍大家好，今天就是那个第一个教训呢，十条诫不是专门给其他国家，为什么不是专门给其他国家？因为有的法律，有个那个法律，这个就是专门给以色列人遵守的。有什么原因呢？我们看一下那个，在那个谢菲尔多拉按照那个犹太的，我们那个外国人就是用那个圣经呢，就是那个出埃及记第19章，第19章。第19章，就是第19章第3节到那个第5节，摩西到神那里，耶和华从上呼唤他说：“你要这样告诉雅各家，小以色列人说。”我向埃及人所行的事，你们都看见了，且看见我如鹰将你们背在翅膀上带来归我。如今你们若是在听从我的话，遵守我的约，就要在万民中做属我的子民，因为全地都是我的。按照这个上文这就很清楚的，这个就是要给那个在第3节在那个如果你们要遵守他的那个诫命，这个就是那个专门给以色列人，这个就是那个10条诫。我们再念一下第3节，摩西到神那里，耶和华从上呼唤他，你要这样告诉雅各的家。稍等一下，有错误，等一下。你要这样告诉雅各家，小于以色列人说，就这个约就是专门那个以色列人和雅各的家，不包括那个美国人、中国人、非洲人、日本人呢、英国人呢，都不是，这个就是专门给一些人遵行按照那个上文字，那我太喜欢说定了，你们那个遵守这个10条诫都有错了，你们就违法的了。按照那个上文字不可以加，这个上文字不可以加就不可以减，也是不可以减。申命记，我们看一下申命记第4章第2节，为了耶和华的荣耀第2节，申命记第4章第2节，我们念奉耶和华名字，所吩咐你们的话，这个就是专门给以色列人不可以加美国人不可以遵守，这个英国人也是，中国人也是，这个是真正的。这个你们不可加添，也不可删减，好叫你们遵守我所吩咐的，就是要把你们的神的命令，不可以加添，就不可以加添。除了一位以色列人就不可遵守这个，马国人不行非洲人都不可以遵守这个，中国人呢？他们多遵守这个就不法的人了，就地叫地狱里。我们看一下帖撒罗尼迦书第2章第7节，帖撒罗尼迦后书第2章第7节到第10节，为了耶和华和耶和华爸爸的那个荣耀，因为那不法的
音译已经发动，只是现在有一个拦阻，就是那个有个矛盾，那个律法前面有个矛盾。这个专门给以色列人，你马国人就遵守这个；这个专门给以色列人，你们法国人遵守这个。这个一定是专门给以色列人，你们英国人那个遵守这个，那你们是不法的人。这个是专门给以色列人，你们美国人遵守这个。那按照这个上文这，就你们都是不法的人呢。第8节呢，那是这不法的人呢，就是刚才你们多，我已经跟你们说了，这个就是专门给以色列人就说。必显露出来，主要说空用口中的去灭绝他，用将领的荣耀废掉的真神，把杀掉你们。因这个就是专门给一些人呢，就说不给你们那个美国人、日本人呢、非洲人多，不可以遵守这个。那这些那个不法的人呢，这部分的人来是找撒旦的运动我举个例子，法国人那个遵守10条诫，美国人、非国人、中国人遵守那个10条诫，多做那个奇迹，他们跟那个撒旦一块工作，这部分的人来。第10节呢，并且争论的人生呢胜，你们那个遵守这个，因为他们不领受真理的心，使他们得救。你们不要得到这个真话，你们别走在那个那条路先回来，这个不是专门给其他国家。不管是美国人、非洲人、中国人呢，那个10条诫和那个摩西的律法，就是专门给以色列人呢。在这里有个那个新闻工作者，他可以问我稍等一下吧。我们继续看一下那个上文字，这个不是专门以色列人那个遵守诗篇第147章19节到第2节，为了要说好爸爸耶和华的名，奉耶和华这，他将他的道指示雅各，将他的律例典章指示以色列，别国家他都没有这样待过。至于他的典章，他们向来没有知道，你们要赞美耶和华。在这里就做证明呢，这个10条诫和那个摩西的律法，就是专门给以色列人遵守其他的国家不是。那全世界的多是不法的人呢，他们到哪里去？因为这个不是他们的。我们上答复你们呢，你们就去掉那个地狱里那里不法的人没办法，就按照那个帖撒罗尼迦，他们就先把他们灭绝了。那个活人不能上天上的天上。我们看一下那个上文经，他们不能上天上的天上。哥林多前书第6章第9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句子。第6章第9节，为了要说爸爸和要说的那个荣耀，你们岂不知不义的人，就是那个这个就是不法的人，你们岂不知不义的人不能承受神的国吗？那个犯罪的人不能上天上的天，不要记起，无论是淫乱的、拜像的、奸淫的、作乱动的、跟那色的，
拜偶像的、奸淫的、作论的、更能色的，他们不能顶上的顶上。你不要让别人骗你，没有华人上顶上的顶上，就是他们不法的人，犯罪的人就是不法的人。如果你不喜欢，就叫地狱里那里，就不要继续违反法律，因为这个十九节不要遵守这个，因为这个就是那个专门给以色列人遵守其他国家都不可以遵守专门这个那我们先听一下新闻工作者的那个问题，今天我们那个改一下我们的那个行动为了把这个教训呢到那个他们那个全世界那里听见了嘛？那现在给你的入法你好你好入法第一个夏天哈你好，在家里那里你们看见这个广播电视台 HFF TV， 大家好。为什么一定这个十九节专门给以色列人？但是这个怎么样？按照那个以赛亚书56章第6节到第7节有个那个外邦人呢就遵守那个安息日。刚才你说了，这个不是专门那个外邦人遵守，这个很简单。有个那个外人呢，已经跟他们那个以色列人那个走了。我在家讲那个这个律法，按照那个申命记，这个一定要遵守。这个在以色列，除了以色列就不行了，在马达加加不行。这是要把你们神所吩咐的酒。就是你们的诫命律例典章，是你们在所要过去的也地上遵行。这个要过去的唯一的地上遵行。他们的那个地是在哪啦？就在以色列那里，就在迦南那里，不可以带那个到马达加斯加。英国那里、美国那里、中国那里、法国那里都不可以带这个到那边去。按照那个申命记第6章第1节不行，那个申命记第4章第2节不可以加，也不可以减。按照那个上文就说了嘛，所吩咐你们的话，你们不可加添，也不可删减，好叫你们遵守我所吩咐的。就是要把你们神的命令，这个一定要遵守。这个在以色列那里不可以加添，不可以减，不可以带到那个美国那里或者那个法国那里。如果这样子的话，就马上违反法律。不法的人呢，就要说把他们灭绝了，把他们灭绝用口。如果你不喜欢这个，就不要遵守这个19节。如果你不喜欢这个，就先跟着夏迪亚，就是夏迪亚一个人教你这个教训呢，你别遵守这个，不然你就到地狱里那里，你死亡到地狱里那里。第二个呢，我们看一下申命记，这个也是把家讲那个前面的申命记。这是要把你们神所吩咐的教训你们诫命律例的典章，是你们在所要过去的唯一地上遵行。所吩咐你们的话，你们不可这个典章要遵守。这个到那里，就是要把你们列祖的神所赐你们唯一的地上，这个就是在以色列那里才可以遵守。这个不可以带这个到马达加斯加，在流亡中国、加拿大、美国不行，带这个到那边去。这个是律法。
为什么那个上文就说了？我们继续看一下刚才以赛亚，我们看一下你刚才说了那个以赛亚书第56章第6节到第7节，到那个第7节，还有那些与亚法联合的文巴人，要侍奉他，要爱亚法的名，要做他的仆人，就是放手安息日不干饭，有只手他，让稳住我约的人，就你们看一下，他们就是那个遵守安息日，我必领他们到我的圣山，使他们在祷告我的殿中喜乐，他们的燔祭和平安宅在我当上必蒙悦纳，因我的殿必成为万民祷告的殿。意思就是什么呢？只是好像如果那个遵守那个安息日和那个他的在这里我们能看得到有万把人那个遵守那个安息日，那个按照律法他说定了不可以带这个到马达加美国那里、中国、法国那里，这个就是专门给以色列人遵守。为什么在这里有个万把人呢？他们是谁呀？他们就是那些外人呢，从那个埃及国家那里跟他们那个一块出来，他们住在以色列那里，就是他们，除了他们以外没有如法按照出埃及记，我们先看一下，出埃及记第12章。等一下，我们看一下，就是他们就是那个，我们看一下，他们少逾节，就是那个48节，我们把这个在那个出埃及记第12章第48节，就那个18节到就是那个说了这个，我有外人居住在你们中间，让向亚法少遇见他所有的男子要少隔离，然后才容他进来遵守，他也就像本地人一样。但为少隔离的都不可知这样告，就是他们遵守一个命令那这些那个外人呢？你们那个有可能惊讶了，因为用那个圣经呢，因为等一下我们看一下，有外人跟着他们呢。就这个出埃及记第12章第37节到第38节，我要讲，我必须看一下我那个圣经呢，不然我找不到了。因为12章37节到38节，以色列人从蓝色七星往数个去，除了妇人孩子，不幸的男人有60万，又有许多乡杂人，并有羊群、牛群和他们一同上去。那在这里有个外人跟着他们一块去以色列那里，
就是他们可以遵守那个安息日但是其他国家不行，美国人、英国人、中国人、日本人、韩国人都不行，非洲人呢，不遵守这个，在他们那个其他国家那里，在他们其他国家那里就不行啊。那这些外国人呢，就住在那个以色列那里他们就是一块跟着那个以色列人住来那个埃及国家那里。这个还有那个继续那个，我们看一下以赛亚书，他们不继续读我命令他们到我的上，还有那些亚巴灵的文巴人要释放他，要亚巴他们要做他的仆人，就是放手安息日。我命令他们到我的上山，在那个法国没有上山，中国没有，英国没有，美国都没有，马达加斯加也没有这个上山非洲那里也没有。那个上文就是说了什么样的那个上升，就是在以色列那里，就是在那个以色列的那个殿那里。为什么他们不应验了这个？他们应该要去那个以色列那里，他们每个安息日要上教堂，要祷告。我命令他们到我的身上时，他们在祷告，我殿中洗了。他们没有做过这个就不正他们的燔祭和平安在，在我当上帝们约呢，他们没有做这个，他们都没有做这个，他们的燔祭在那里他们杀牛过牛了，他们拜我上的做这个。如果他们说了他们是祷告的，就不做这个，那这个就是说明他们违反那个法律，他们不遵守这个上文字，这个就是主张这个十条诫不是专门给外邦人呢，外邦人就是什么呢？就是不是住在以色列那里。本地人就是他们以色列人呢，住在以色列那里很清楚了嘛我听明白了，要说的大声，按照那个经文呢怎么样了很清楚了有你刚才说了那个上山还有个这个经文呢一直说了那个十条诫这个摩西的律法怎么样？这样是一个还是怎么样？好像是两个东西，两个不同的东西。人都就是习惯那个说是条诫，他们以为这个就是伟大的，但是不是，因为他们恐怕的话，摩西就没有继续读那个91条诫这个到底613条诫，多一共是613条诫。如果我们看一下那个上文，这都是在一本书里面，按照那个列王纪上第2章第3节，我们看一下你们马上看一下，这个是一个。我们说是条诫也是摩西的律法，摩西的律法也是那个是条诫，都在一本书。那个牛的血把流出来，因为在那个书里面把牛的血流出来了。中书耶和华你神所吩咐的，照着摩西的律法上所写的行主的道。经受他的律例诫命典章法度，这样你无论做什么事，这个就要遵守十条诫和摩西的律法，不惧无枉。你无论做什么事，不惧枉和不惧惊动，很痛。
那个女的血啊，按照那个出埃及记第24节啊，女的血配流出来了，那是就那个女的血配流出来了，我们看下吧。就是那个第24章第4节到第8章亚法那个跟那个摩西说的话，他的那个命令呢就有个第11条节、第12节、第13条节。摩西将亚法的命令都写上，今早起来，在上下筑一座坛，按以色列支派历史2根柱子。他在这里就那个犹大法以色列人中的少年人，在这里就亚法说什么就打起什么了，就在这本书里面。请起来，在上下筑一座坛，按以色列支派历史2个柱子，犹大法以色列人中的少年人去献燔祭，又向亚法献牛瘟并感祭。摩西将血一半洒在盆中，一半洒在坛上，又将鱼数量给百姓定。他们说亚法所吩咐的，我们都必遵行。摩西将血洒在百姓身上，说：“你看，这是鲤鱼的血，是亚法按这一切话与你们立约的凭据。”摩西将血洒在百姓上，说：“你看，这是鲤鱼的血。”那摩西把那个血洒在百姓身上，然后摩西把拿过来，那个血洒在百姓上。他说了，这是鲤鱼的血，是亚法按这一节的话与你们鲤鱼的凭据。有数的鱼。第6章第6节，摩西将血一半洒在盆中，一半洒在坛上，又将鱼数念给百姓听。他就是把那个鱼数念给百姓听。他们说亚法所吩咐的，亚法说什么就那个这本书，我们都必遵行。摩西将血洒在百姓身上，说：“你看，这是鲤鱼的血，是亚法按这一切话与你们立约的凭据。”就摩西将血洒在百姓上，为了这个鲤鱼定好了。那这个洒水的意思就是这样，他们就是同意了所有的那个话在这本书上。那些那个配记了在这一本书，就是10条节和摩西的那个律法都一块记。在这一本书不可把那个分开，那个摩西的律法和那个10条节。我们再看一下，列王记下第22章第11节，列王记下第22章第11节。我们看好一下吧。先看那个我们就是那个用那个王定监律法书上的话变色列衣服，在这里我们看到了那个律法书，这个就是那个书的这个律法的书。我们看一下列王下第23章第1节。等一下，就是从那个第1节开始，王差遣人召去犹大和耶路撒冷的众长老来，
王和犹大众人与耶路撒冷的居民，并祭司、先知和所有的百姓，无论大小道，一同上到耶和华的殿。王就把耶和华殿里所的约束念给他们听。王正在主旁，在耶和华面前立约，要进行尽心的顺从耶和华，遵守他的诫命、法度、律例、拯救。这世上所记的约样。王正在主旁，在耶和华面前立约，要尽心尽心的顺从耶和华，遵守他的诫命、法度、律例，拯救这书上所记的预言。所记的预言。如法在这里就很清楚了。在那个这一本书里面，就是那个10条节，第3节，王正在主旁，在耶和华面前立约，要尽心地顺从耶和华，遵守他的诫命、法度、律例，拯救这书上所记的预言，注明到服从这约，就在这个一本录里面有10条节，后面写的律法。这个是一次把那个撒掉了那个牛的血，这个是一个不可把这两那个分开，就是那个10条节后面写的律法。你听明白了吗？新闻工作者也我听明白了。那这个是一个不可以分开，这个是一块的，就是一个东西嘛。这个就是一本书，就这一本书配那个撒了那个牛的血嘛。因为他们以色列人那个恐怕听见了耶和华的那个声音呢。我们再念一下读一下这个。他们那个以色列人恐怕了嘛。读埃及记第20章。读埃及记第20章。第18节到第19节，从这里就是那个耶和华的话有定了，因为他们恐怕就他们不让上帝的那个仆人不说了。众百姓见雷轰，山羊叫声，山上冒烟，就都反战，与洋洋地站立，对摩西说：“求你和我们说话，我们必听。不要神和我们说话，恐怕我们死亡。不要神和我们说话，恐怕我们死亡。”那从这里开始，那个话又定了。那摩西就上神那里，然后继续告诉他们那个第11条节、第12条节还有因为他们恐怕死亡，应该要继续很长，但是他们恐怕的话，就我们看一下继续看20节呢。摩西对百姓说：“不要惧怕，因为神降临是要试验你们，叫你们时常敬畏他，不致犯罪呀。”于是百姓远远地站立，摩西就进神所在的幽暗之中。耶和华对摩西说：“你要向以色列人这样说，你们自己看见我从天上和你们说话了。
那从这里大概是那个告诉那个摩西大的那个命令嘛，因为以色列人多攻霸了，就让摩西一个人自己跟那个亚娃说话了嘛，听他说很明白了，那意思就是那个一个东西嘛，不可把那个十九节和摩西的律法分开，也是不可专门给其他国家遵守。如果这个不是专门给其他国家遵守，那他们要遵守什么样的那个律法？我已经跟你们说过了，就是要我说，我们看一下以赛亚书第42章第6节。先知多说了有个我们文化人也有个那个律法嘛，这里就教训你们嘛。以赛亚书第42章第6节，我要把秉公义烧照你，必丈夫你的少保守你，是你祖宗民的中保。中保原文作于主文把人的光，该瞎子的眼灵被囚的出牢狱，领做黑暗的主监牢。那在这里意思就是什么呢？会有那个拯救者来的，作文把人的光，保守你，是你祖宗民的。我要把秉公义烧照你，必丈夫你的手，保守你，是你祖宗民的中保。中保原文作文把人的光。这个就是在以赛亚书42章第1节那里有个人带过来，这个就是我来教训你们这个以赛亚书第42章第1节。刚刚我的仆人我所服侍的所讲算的心里所医学的，我已经将我的灵赐给他。第4节呢，他不会信呢，也不上当知道他在地上势力功利害到多，但和他的心会你一定能看得到这个在到那里。那些人多就说这个就他们那个就被拿掉了，我们看一下那个新约在哪了？我们看一下约翰福音第12章，约翰福音第12章，第49节到第50节，我们就是那个遵守这个，因为我们有凭着自己讲，唯有差我来的父。那在这里有个那个命令呢，已经给我命令，叫我说什么讲什么，我也知道大的命令就是永生。过去我所讲的话，这是照着父对我所说的。这个就是我说的那个律法很清楚了。按照刚才你的那个律法嘛，我们来读也是那个哥林多讲是，我必须看一下我的散文这，因为用这个我快一点那个找到哥林多讲书第14章第37节。刚才在哪了？格林多讲书，第4章第37节，先看在那个电视上，格林多讲书第14章第37节，你先看好，然后听好，好吗？刚才那个是主的命令那个就如法37节，
14章第37节，若有人以为自己是先知的，或是属灵的，就该知道我所写给你们的是主的命令。那在这里有个主的命令就是要说的命令呢。那外邦人都要遵守这个，美国人、中国人、英国人、非洲人都要遵守这个，亚洲人都要遵守，要跟着这个要说的那个律法。我们就是要遵守要说的律法。如果你听明白了吗？那有那个他说这是我立约的血，因为有那个是马太福音第26章第26节就我们到这里就行要说就马太福音第26章第26节到28节，我们就到这里去。我就是你的答复吗？如法是吗？这个那个信约就是这个，他们这的时候要说拿起饼来，祝福就拨开，递给门徒说你们，那这是我的身体。又拿几杯来，注写了递给说你们都喝这个，因为这是我立约的血，为多人流出来是罪的事。那在这里有两种那个约，那个10条节也就是那个有那个流的血，信约有要说的血。就两种那个不同的那个那个外邦人的就送给他们要说的那个血。如果有人把这两个那个混在一起，就是不法的人。这个是好像宪法不可混在一起。那个法国人和那个日本人的那个宪法，要说的就有说的，以色列的就以色列的入法，你听明白了？有说的大是很听明白了。还有，如果说这个是专门给以色列人呢，要说的那个。要说的那个律法就是送给那个要说，如果说他们以色列人要得到那个拯救，一定要到那个要说那里去，因为那个以色列的律法就是专门给他们遵守的。如果他们要上天上的话，就一定要跟随要说。因为这个就是那个把犹太人和那个外邦人那个攻击嘛，这个就是我们那个下一次的那个教训呢，是叫解和摩西的律法被废掉了。如果他们以色列人喜欢证据的话，就要照要说。这个命令，我们下一次的那个教训就是那个10条节被废掉了。你就马上可以听这个。如果你们以色列人喜欢证据的话，就要照要说，就要跟随要说的那个律法。你听明白了吗？还听明白了吗？按照刚才那个文件呢，祝福你们多，为了把有说保佑你们呢，我们都一块儿祈祷吧。非常感谢你，亚法爸爸，为了你的话送给了我们呢，就这个教训呢，就是给我们解释了，这些都是从你那里，你是光明了。非常感谢你，亚法爸爸和我说，我就是救你家的你先拯救好多灵魂呢，为了他们到那个永生他们那里喜欢那个永生让他们听见了，
看见了他们那个范玉定的那个因为这个是用上经证据他们，因为末季差不多快到，奉耶和华的名，谢谢你耶和华，哈利路亚，阿门。就这样吗？我祝福你们呢，为了耶和华保佑你们呢，为了下一次的那个教训呢，再见。耶和华的大师，再见，在家里那里再见，你们看见这个。